不要传出去。有什么事？昨天晚上那个客人又拿东西过来加工了，什么东西？拿了黄鳝，你看一下。什么黄鳝？这是泥鳅。这是怎么做？他说拿来滚汤。哦，那你先出去吧。刚上头，哎，泥鳅滚汤哦。但是刚才我嗨的刚刚上头，现在再重新来，刚上头。把这个泥鳅放到锅里面去，给它怼下一勺盐。我是黑水观音，发出性感人生。人也嗨累了，泥鳅也死了。下步我们开始制作这个泥鳅啊，我们先烧一点开水，把它倒下去，倒下去马上倒出来，然后冲冷，就这样抓一下，把表面的粘液给洗掉。你看，很容易干净的。烫过热水之后，你看这些，一摸就掉了，一摸就掉了。洗干净啊，粘液也洗干净了。我们把锅给烧热，划一下锅。煎鱼的小技巧就是先下一点盐进去，然后把泥鳅放下去，先不要动它，也不要开火，中小火慢煎哦。可以适当的甩一下锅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另一面黄了没有？好，已经黄了，我们就翻过来。继续把另一面煎黄，一定要煎得够黄哦，两面都煎黄哦。不然很腥的，加点姜片，加点胡椒粒，再煎一下。米酒炝锅，加入开水。只要你煎过的食材加入开水，汤都会白哦。要开大火，煎到两面金黄之后，加入开水，嘚的一下，不就变白了吗？你看，鱼还是完整的，又不会烂。好，变白之后，加入枸杞，滚它1分钟。1分钟之后，我们下入这个豆腐，看这个它。然后我们调点盐，调点白糖，放下去，再加点枸杞叶，滚起来立马关火。啊，你看这个汤，嘚的一下，哎呦！你学会了吗？